天犹如在暮色里面，无情已化作一缕的青烟。我偶然留存着你一笑的惊艳，我比却难写尽生死缠绵。相望了千年落河边，几乎一转眼顷刻间，何必去纠结谁把爱再亏欠。厮守到千年落河边，爱恨一转眼似浮间，绝笔处宛若我初见。你音乐的笑颜落水深陷，思念犹如在暮色里面，不经意化作一缕的青烟。我偶然留存着你一笑的惊艳，我笔却难写尽生死缠绵。相望了千年落河边，几乎一转眼顷刻间，绝笔处宛若我初见。音乐的笑颜落水深陷，只能守空房。你说是不是啊，歌蝉？是是是，你说话比唱歌还动听。你个死歌蝉！胳膊肘怎么往外拐啊？姐姐，我怎么敢胳膊肘往外拐呀、咱们不是一家人吗？说话给我注意一点呢，谁跟你是一家人呢？咱俩不是早晚的事儿吗？谁跟你是早晚的事儿？我你敢打？怎么样？不能打他吗？当然不能打了，我偏要打。他是我弟弟，你为什么打？我就是偏偏要欺负他。你不可以打他，让我打，让我打。别欺负我弟弟。三公子。请问姑娘有什么事吗？三公子，我忘了自我介绍了，奴家叫做彩萍，是一位美貌出众、舞技绝伦的歌妓。刚才这位女王陛下也是这么介绍自己的，除了你们的姓名不同以外，还真的秉性倒有点相似。三公子，他呀跟我可不一样，他呀充其量只是一个普通的歌妓，我呢是一个更普通的歌妓。你给我闭嘴！有人叫你说话了吗？你不说话你会死吗？你！三公子，人家平常不是这个样子的。我虽然是一名歌妓，可是我却是歌妓界的领舞。领舞的是女王，那你岂不是太后了？太后，对对对，就是太后。三公子，你真幽默。你
就是脸皮太厚，太厚，脸皮太厚，太厚。怎么样，我就偏偏要跟你没完没了，你管我那么多？你偏要走开呀！哎呦，三公子，别找他。三公子原来在此，派我找遍了各个庭院，德祖何事找我？大将军正在办下庆功宴，却找不着你，所以命我前来寻你。这是父帅找我，那咱们走吧。三公子已经走了。公子，三公子，你为什么要走呢？你看看这儿啊，三公子，别走啊，三公子，你看我多有啊，多么婀娜，多么……啊！哎呦，你看到没有啊？三公子唯独对我用道别的眼神，所以他喜欢的一定是我这个类型的。你想太多了吧？就你这副样子，只有我郭昌对你情有独钟。哎呦！你为什么打他？为什么打我弟弟？我偏要打你弟弟，怎么样？你凭什么打他啊？你想干什么？啊！算，我想起来了，我刚才在大厅里献舞的时候，你就来捣乱，我还要跟你算账呢。你竟然还跟到这儿来跟我争三公子，你也不撒泡尿照照自己长什么样子？怎么了？敢跟我郭孝争？你哎呀，谁跟你争啊？明明是你该检讨啊！在这里对三公子谄媚了半天，人家三公子根本不理你呀，还把你这么推出去，就是郭笑啊！我看你呀，根本就是在卖笑，而且很好笑。哎呀，哪里像我的名字这么好听？彩萍，彩萍，彩色的苹果，多么好听啊！郭昌，你说对不对啊？是是是，是个彩色的苹果。我们家郭昌，他眼睛被牛屎给糊了，怎么会喜欢你这个没脸没脑子的家伙，没有长相的一个丫头啊？你就像这盆花，上面所有的花，一定要让你知道我郭女王的厉害。人家明明是一个彩色的苹果，他偏偏说我是被踩烂的苹果，他侮辱我，我不管，你要替我报仇。你别忘了，她是我姐姐。好了，小苹果，你别生气啊，我会好好疼你的啊。来，抱抱。你干什么？你才应该撒泡尿照照镜子嘞！你刚刚没听到三公子说我是什么？我是太后哎，太后哎！你竟敢如此对太后无礼！哼！你
你算哪门子太后啊？我看你是脸皮太厚。徒儿，多谢师父。大公子在短短时间之内将为师精心创作的剑法融会贯通，真是练武奇才啊。师父过奖了。史剑师，您不可对子桓太多夸赞，应该多多督促才是。母亲，师父说的是真心话呀。子桓，这是史剑师不好意思说你不好，论剑术史剑师堪称第一，你呀，才能称第三。哦，那第二是谁啊？这第二嘛，当然是我们家子健啦。只要史剑士愿意教他，我相信他一定比你好。大姐，你就是比较偏袒子健。啊，我这不是偏袒，我说的可是事实。母亲，这好了，你们这姐弟俩，一见面嘴巴就斗个不停，也不怕史剑士看了会笑话吗？草民不敢，若无事，草民先行告退。啊，嗨，干嘛？说你两句就生气啦？就是啊。母亲，你看他就是比较偏袒三弟。母亲，我觉得你也比较偏袒三弟，为什么没有人偏袒我呢？子桓，你大子健五岁，干嘛去跟子健比呢？再说这十指连心，为娘谁都一样疼。可是这十个手指头伸出来，它也不一样长啊。那你告诉为娘，这十个手指头哪一个咬起来不痛呢？此次你去南平看到子健，记得要叫他多加一件衣服，不可受寒。还有啊，
针线线密密缝，针铺挑灯做女工，只怕情郎受寒冬，妙手做衬衣新装，妙手做衬衣新装。小姐，你的手可真巧，你看这件衣服多漂亮啊，要是三公子穿在身上，别说北风，就算天降大雪，风雨交加，雪中加霜，霜雪交加，三公子呀肯定都只会觉得温暖。再说把你的嘴一起缝起来。那可不行，已经有一个无言不能说话了，再不让我说话，小姐你以后的事我就帮不了忙，只能你自己去跟三公子说啦。越来越不像话了，看我不打你。小姐不说了不说了，我再也不说三公子的事了。嘿，抓到了。哎呀，怎么了？你看你看，原本一双柔绵细致的手，这么急为了赶制情人的衣服，这手指上又是针扎的洞，又是线拉的缝，这要是三公子知道了，一定心疼得不得了。看我这次不把你的嘴巴缝上。小姐，什么人？是我，子桓。小姐，大公子。大公子，福儿，我明天要押粮去南皮，今天是特来向你辞行的。一路小心。嗯。大公子，这个是我家小姐连夜做的，是要给……这是给我做的吗？子桓知今，方知你心今，福儿对我无限情。曾对子桓说明白，悔之悔，做主臣。天公妙手，你巧裁剪，穿在身上一年年，珍惜此意，子桓情不变，
你我相爱至贞洁。小姐一夜未眠，公子明早又要出征，公子还是早点回去休息吧。哦，是啊，你看我这光顾着高兴了。福儿，你要多保重。子桓先告辞拿剑来。朝日月相乐，潘颖不知罪，卑贤积心生，长笛吹清气。弦歌感人肠，四座皆欢悦，寥寥高堂上，凉风入罗室，池满如不鱼，有德者能足，君子多苦心，
所愁不待衣，倩倩下白屋，土卧不可深。重宾饱满归，主人恐不息。比翼祥云汉，我者安所栖。冲进得自然，荣华何足为。父帅月下舞剑吟美诗，真是好雅兴，不愧是文可治国武可安邦的好将军。人们说天下之才一时，我儿子建独得八斗。为父之才与子建相比，相差的何止是一点点呢？子建不敢，父之美德，儿之遗产，儿子才学再高也是传承于父帅。我儿天资聪颖，又忠孝仁义。子建，今日月前花下，与为父举杯如何？诺。来。父帅，喝吧。儿臣参见父帅。拜见主公。起来吧。谢父帅。谢主公。粮草可待齐备？回父帅，一切无误，孩儿以命许褚，待齐备了。是的，主公。父帅，蒙父帅恩宠，交由华佗大夫医治，特来向父帅谢恩。起来吧。谢父帅。以后言辞行为要小心一点。诺。父帅，大哥既然前来，不如就由我们兄弟联手前去攻打固安，父帅意下如何？子建，难道你对攻打固安没有把握吗？孩儿当然有十分把握。既然如此，为父压阵，你只管进攻便可。这
那大哥呢？这南皮是新收复之地，为父担心袁氏有一些渔民子弟造反，所以镇守南皮之事我要交给子桓去担当。父帅，你是要把孩儿留在南皮？收复民心乃是大事，你不愿意吗？儿臣遵命。子桓，这是史建士不好意思说你不好。论剑术，史建士堪称第一，你呀才能称第三。哦，那第二是谁？这第二嘛，当然是我们家子建了。只要史建士愿意教他，我相信他一定比你好。哼，三弟，我只是在练剑而已。最近余兄学了一套剑法，正好无人切磋，正好你来了，咱们比试一下如何？不，小弟不敢。砍招！子健，进步不少啊！看招！剑下留情。嗯，这蛇剑士的剑法果然是凌厉过人。蛇？大哥见到蛇了？他还是我的师父。大哥，大哥。蛇是有名的剑师，大哥能得到他的传授，真是好福运。不会的，大哥只是要我比试，怎么会伤我呢？你太多心了。好了好了，我知道了，你下去吧。三公子，方才我见大公子的剑法也好似要杀你一般，所以无言才会出手。子健，我看你以后还是不要再跟大公子比剑了，这刀剑无眼，万一收手不住岂不危险？我才没有想跟大哥比试呢，我只是想问大哥秘诀。你还知道啊？对呀，
这甄姑娘知道大公子要来，应该会寄托于燕，传来一字半句的相思文字。德祖，连你也开我玩笑，属下怎敢。见你深爱甄姑娘，一日不见如三秋，多日变成天地久，怎不使人心悠悠，哦，心悠悠。德祖，说什么心悠悠，你又拿我取笑了。德祖深信爱作弄，难道不想你起房回夜晨必想大嫂家，大嫂必然面如霜，面如霜。你呀、啊、你呀、啊、你尽管去跟你大嫂说，我才不怕呢。尽管去说，我不怕，我也要告真假话，有人为朝夕牵挂，有人为心乱如麻，乱如麻。德祖，我说还真是说过瘾。口舌难比杨德祖，此去孤安远路途，如海之有自见反省我，哦，反省我。子建啊，不用发愁，杨修自有办法。办法？什么办法？你呀、啊，听我慢慢道来。子建不怕俗出，我以名人送家书，替你送给甄家女，赶紧去写相思字，相思词。你呀、啊真是说不过你。哎，子建，子建，你这哪里是说不过我，分明是赶着回去写情书啊。